在学校被欺负怎么办？哈喽宝子们，今天做一道意面。我是属于不爱说话，在外人面前很文静的小透明。上大学之前还没有被女生欺负过，结果上大学之后遇到了。这算是一种小欺负吧，不太严重的那一种。我们是一个实训小组的，每次做操作他都说我这做的不好，那做的不好。老师让出一个人展示，他又说我做的好，让我上去。还有一个十人组，他也是组长，别人不想做的作业他让我做。就是长期的实训课压抑加之这个事情，我就爆发了。我跟我的舍友们吐槽，我说他怎么这样呢？舍友们都说他就是看你好欺负好说话，所以每次把不想做的东西都留给你。最后就是我舍友们超级仗义，我们这边三五个人，他们对面只有一个人，然后在楼道里面吵了一架。吵完架之后，我觉得最起码我们关系不得僵硬一段时间。结果他每次见了我，他都笑眯眯的说：“哎，康康，你去哪儿呀，康康？”我也会回应，但是就觉得特别奇幻，仿佛吵架的主人公不是我们两个人一样。被欺负可能就是因为你比较软弱，好说话，反击还是一种比较有效的方法。超感谢我的舍友们替我上气，拜拜。